一般的他们是七点从那儿开始。你会说请教啊，请教啊，请教啊，对，好，七点一般七点到九点，九点多钟是没什么人了，我们在这里面活动会儿。啊，不舒适，很不舒服。我看着这脏死不是闻，真的感觉到啊，很大的力量。对，对，练的不一样。这一个外国朋友原来练过散打的。啊。不服气，两下服了以后，因为心强，开始跟他学了。对，不是因为撑，要不他心强，哎，他觉得有点不。